酷酷les amis，我是距离1万粉丝还有7552个的美食博主 Zoe。12世纪的修道士们在斋戒期间不能吃肉，于是灵机一动，把牛蛙的户口从两栖类改成了海鲜类。牛蛙成功的从池塘跳进了餐桌。最有意思的是，英国人给法国人起外号叫青蛙佬，但法国人不仅不生气，还专门搞了个青蛙节。比如在维泰勒，节日上有一群身穿绿袍的蛙腿品鉴团在街上巡游，仪式感拉满，还有用蛙腿做的披萨、馅饼等美食。那我今天要做的是中法混合版黄油椒麻蛙腿。先做个绿野仙踪酱汁，准备2颗大蒜，先来一刀，再加入盐、橄榄油和鸡汤，还需要长达20分钟的高温修行，才能脱去它们的外衣，露出真实的内心。接下来把 O 型焯水，加入小苏打，过冰水投凉，就能保持绿意。然后挤干水分，把它们放入料理机，加入盐、橄榄油、青花椒和鸡汤。此刻有种不妙的预感，果然。最后放入破壁机打成绿泥。牛蛙吸干水分，穿上修道服，等待洗礼。锅中加入橄榄油、huile d'olive， 把它们煎成小麦肤色，加入黄油、beurre 蒜片、tranche d'ail 盐、sel， 再来点青花椒、poivre vert du 四川辣椒粉、piment poudre。这是中餐对法餐的友好问候。让蛙腿在蒜香的基础上再带上一点麻和辣。出锅，炒完牛蛙的锅不洗，加入绿野仙踪酱汁、鸡汤、柠檬汁，收至浓稠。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开吃。前调是黄油和蒜香，后调有一些麻味，再来一个蘸绿泥的。等等，我的舌头怎么开始有点不对劲，越吃越麻，后劲儿还是很大的，这个我喜欢，感觉比之前做的那些贵货好吃多了。但此时此刻是不是还缺点什么呢？ Voilà c'est tout et bon appétit, bisous et à bientôt， 我们下期见。